大家好，我叫石毅，就是名天津本地人。我全日制专科毕于天津工商学院的工商管理专业，本科毕于天津大学的法学专业。我有三进三出的政府部门的工作经历。我最后一次在政府部门工作是在天津市公安局下属的看守所工作。在看守所工作期间，我遇到了两个让我心碎的故事，再加上我自己有一段痛苦的恋爱经历，最后促使我考取了国家认证的心理咨询师资格证书。今天我来到非你莫属的舞台，就是要找一份以心理咨询和辅导为方向的工作。谢谢大家。诸位老师好，我有点紧张。你赶飞机啊？不是，主要是我太紧张了。其实我的心里就是有压力，但是我做过警察，面对犯罪分子都不紧张，面对涂磊老师你紧张啥？还因为涂磊老师知识渊博，看太兴奋了，看涂磊还在哆嗦。我为什么从头到脚都看不出你曾经做过一个警察呢？我不是正式民警，我是那公安文职民警。我特好奇一事儿，哎，你有女朋友吗？我有过。为什么分开？就是我有两段感情经历啊。第一段感情经历让我特别痛苦，就是说什么呢？就是我一直在分析为什么我追了那女孩6年多时间，为她付出了很多，最后那女孩痛苦离我而去。两个女朋友都分手了是吧？不，第一点是我单恋6年时间啊，6年多时间。第二个女朋友呢，是我2016年期间，我的家里人呢给我介绍了一个相亲对象，最后呢也成功的相处了8个月时间。8个月以后呢，那女孩就痛苦的离开了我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感觉就是我对第一个女孩的这个想法方法是一样的，就是我为她付出了特别多，因为我平常也看一些相亲节目什么的，我就发现男方很多在电视节目上都说嘛的，跟女方必须得什么 AA 制啊，什么每回你花钱，我发现我不是这样，我每回都是尽量是只要出去吃饭逛街什么都是我花钱，每年不是过节什么礼物啊生日，你付出了很多，我付出很多，所以他其实没有珍惜你。我总认为我付出那么多，他为什么他要离开我呢？最后我就想，最后我一定要学心理咨询师。以后的话呢，说明我可以找到一份属于我自己的爱情。好，用一句话说你分析他的总结，你有没有发现你说话是不可控的？只要我不打断你，你就能滔滔不绝一直往下谈，而且一直都说不到重点。这是一个最重要的。但是我说的都是书本上那个。一句。啊，三句，谢谢您。3句。一方面社会角色，他可能是需要这种高富帅形式的。啊，第二呢，就是这个他的需要的互补，我认为我吧有点胖，估计因为不如他的发言。第三点就是我的性格偏内向，就是我偏我台上紧张嘛，我偏内向。所以你得出结论，迈入第三段感情，你要怎么对女方？第三次的话，我感觉我还是应该多付出。我感觉我总认为多付出一点，女方总会有一天感动。好，对于那个第二个已经分了手，你已经多付出，她却不懂得珍惜的女生，你想说什么？来，赶紧对她说。啊？对她说，她在电视机前，快点。就是那个，我相信呢，你离开了我，就是离开了全世界。霸气，不是他地球。是这样的，就是我给你建议吧，我也是过来人，全身心的去投入去爱一个女生，而且往往越是这样的，你一定得不到，因为这个两性关系之间是一种平衡的感情，这个东西你一下我一下，而且的话呢，你要考虑她的感受。吴胜，你还是来首诗吧。好，行，这事咱们就是了解一下，不要做深入分析啊，不要轻易讨论我的专业啊，就说他的事儿啊。你今天来面试的是心理咨询类的工作，对啊，我们哪有这种工作？你学过人力资源吗？专科是学过，考过了吗？没考过。你喜欢做员工关系类的工作？员工关系类也可以。你会做吗？我会学习。你比如说，就是刚才吴胜啊，吴胜是你的员工。你做我的工作，我现在抑郁了，我很抑郁，我现在做什么事情都没有兴趣。没有兴趣的话，我在心理学里边学到一个心理放松疗法，一个最简单的。OK， 就是首先呢，你第一步就是身心完全放松，就是坐在靠在椅子上，身心完全放松。其次呢，就是您呢，就是拿右手啊，伸出两个手指并齐了，放在自己脑门上，那个，你伸出你的大拇指，伸出来以后堵住你的右鼻孔。
你确定吗？对，堵住你的，堵住你的右鼻孔，用你的腹部感受，用腹部感受吸气，同时把你的中指放下来，堵住你的左鼻孔，放开你的大拇指，呼吸，就是来回两个手指，倒来回倒，但是呢动作不能快。最后放到最后一步的时候呢，就是闭上眼睛，就是想象自己呢身边没有别人，一个每次做五组。这是什么疗法？这是放松疗法，最基础的放松疗法。石毅，你是学过心理咨询师的，对对，有证的对吗？有证的。关于抑郁症，那个心理咨询师有一个最大的禁忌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你说吧。抑郁症，你首先要区分它是真的抑郁症，还是抑郁倾向。抑郁倾向的话，心理咨询是可以辅助治疗的。如果他界定抑郁症，心理咨询在法律上，心理咨询师是不可以治疗的，不可以参与的，必须让他就医。我能看出来他很热爱心理学，但是你考了心理咨询师的证，并不代表着你有实践经验，你有从医资格。在这一点上，我认为理论到实践还有很长的路需要走。这个问题我再延伸问一下，因为我们有心理学的岗啊，就是就是李群刚才这个问题，如何界定他是有抑郁倾向还是抑郁症，有什么测评量表？你就具体把那个表给我说一下。你好好回答，有这岗位呢，正好你学有所长，学有所用。是我知道这个概念，但是我忘了。你描述一下吧。应该是根据四种类型划分，我记得是记不起来了。那鉴定是抑郁症还是抑郁倾向，所以一般我们都会给他两个测评，一个是 SDS 是20道题，一个是 SL90 是90道题的一个量表，大概就是一个过程。第二呢，就比如说刚才我们这个测试其实测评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整个我们在尤其是心理咨询，我们上升到一个咨询的过程中，这个代入感啊，情境代入是非常关键的。咱们语速这么快，就是以一种正常的这个语速无法正常交流的情况下，你想理解这方面，是因为这个现场观众再加上各位老板，如果是单独在一个房间里边，我跟顾客就不是这样。你学过心理咨询已经半个多小时了，你还没调整好自己的节奏吗？那你怎么跟别人做心理工作？你反省一下。其实我对这心理工作我挺有信心的，因为好，那我们看看大家的选择。第一轮选择徐火林，还有三盏灯，天生我有才，天生我有才准备了什么？我想分析一下，如果这个夫妻他的感情走向离争吵，或者最后走向离婚状态，我进行帮忙进行那个疏导。来，张正斌，好，杨蓉，这就是有一对典型的年龄相差比较大的夫妻嘛，他们之间就是因为有代沟嘛，所以现在闹得要离婚嘛。男人嫌女人幼稚，女人嫌男人啊太不生动嘛，你来调节一下。我们进行心理咨询调节呢，不会是两个人一块进行调节，我们会单独分开进行调节，因为你们两个人说的。行，那你这样，你假装他不在。我非常能理解您现在的心情，我相信您当初选择他是没有错误的。当时，自己恋爱的冲动和后期的自己的想法很多时候是矛盾的。这方面呢，我是这么建议您，就是您要多想一点，当初自己是怎么被他感动的，多想想当初他好的一方面，多体谅体谅的男性。好，换男生。男，你好。那个我不想离婚，媳妇要跟我离，她嫌我老。这嫌我没钱。对，这一点我跟您说一个案例，这还真是能帮助您。因为我之前吧看了一个视频，这个视频我也希望您在网上看一下。什么视频？感动我的人，这个人呢叫做李勇，他在一档演说节目上就说了家庭对家庭会爱情的一个分享。我希望我把这一点他说的话呢分享给您。那个节目我看了，我跟李勇没有可比性。您听我说完以后，你再发表您看法。就是我是这么想的，就是李勇，我觉得其实差不多可以。李勇。可以，你就把说完了行吗？兄弟，你这基本上不是做心理咨询的。来，你们俩说一下感受，你们俩说一下感受。我还没说完了，这啊，可以了，知道。考察你的专业能力，就算是一个，如果说一个庸医，他善良，他热情，但是他是一个庸医，你敢用他给你开刀治病吗？
在做心理咨询，第一点最主要就是状态调控，其中最主要一点就是倾听。你一直都不让他们两个人说话，你在说。同时，心理咨询师最忌讳的一点就是把自己的价值观灌输给你的来访者。他总是针对我，其实我在场上应聘的这个岗位吧，我有理论知识，因为我理论知识证书、资格证书我已经考下来了，我现在就缺的实践机会。我解释说解不太好，其实我看见没出来。所以说还是刚才所有的企业家所说的，但是我考你有书本上的知识，你能考，但你没有转换。所以说我希望要给我个实践机会，就是我希望我把理论能转换实践，就是这机会。但是因为我你们俩还有问题吗？我有个问题，我个人的诉求，我今天一直给你留着灯，我有个小问题，我就想问你会开车吗？会开车。你愿意当司机吗？你敢坐他的车？哎，可以。我觉得他具备好几个当司机的非常好的素质啊。第一，我觉得我相信这个人一定会准时。第二，他之前的履历，我觉得这个人相对特别安全，而且有爱心。第三，我觉得他能保密。第四个，我觉得跟他聊天不闷。那你是想招他做你的助理？我想招他做我的司机。助理司机，这工作你接受吗？他要招你做他的助理，主要是开车。那我有个要求行吗？你有什么要求？就是那个，如果是你，因为你们前台有心理咨询工作嘛，如果在不忙的时候，能让我倾听和学习一下在心理咨询室里边，我看其他成熟的心理咨询师是怎么进行咨询工作的，我想多学习学习。我劝你就死了这份心吧，因为心理咨询是一个非常对一个人非常重要的事情，所有的来咨询的人他都有一定的心理上的问题了，你如果不能给他一个正确。这个小伙子是我见过的话呢，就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，他有非常强烈的去帮助别人的这样的爱心，所以我不赞成说这样打压他。那么他可以把这当一个爱好的。对，吴胜，爱心并不给你助人的资格和能力。我觉得十亿他说如果有机会我可不可以再去倾听学习，如果他要换作真的接触到了，觉得哦这个东西我真的没办法做， OK 他可以自己选择不做，但是没有必要说我们就告诉他这个职位他就必须适合某些人做，某些人就一定不能做。我再问你一遍，十亿，除了这个心理咨询方向的工作，你其他的干不干？如果能加一项让我旁听，没有附加条件，就是我不影响他这项工作，就是旁听。那是你自己的行为嘛？如果不加这个，你干不干？如果不加旁听生就不干了。就是我能加一个免费旁听生的话，我能不能加他自己决定。来，第二轮选择，徐国林。还有一盏。